冬奥结束了，继续来关心的是日本的疫情，想先请教志宇，目前日本的状况，还有冲绳的疫情是不是也非常严重呢？在东京奥运结束之后呢，其实在日本的疫情迟迟没有退烧，迟迟没有降温，所以让各界非常担心。以首都圈来说，东京在7月12号进入到紧急状态，而且持续拉长到8月31号。甚至有专家认为说，以现在的紧急状态，软封城的态势根本不够用，应该再强硬一点，采取硬封城，才有办法把现在的疫情压制下来。因为从账面的数字来看，疫情真的很惨。以这个8月12号的数字来说，好了，通报4989例确诊，这个数字呢是史上的第二高。另外，在死亡人数的部分，重症数的部分增加到218人，这个数字呢就是新高纪录了。那么来看到过去7天每天的新增确诊数达到了3976例，这个数字有什么意义呢？如果我们跟前一个星期相比的话，其实达到了109%，总染疫人数现在已经突破了260000人。这个数字当然让政府看的是胆颤心惊，而且不止首都圈，包括大家很爱去的冲绳，现在的疫情也是持续发烧。根据每100000人的染疫数字来看的话，它是全球第三惨哦。以冲绳来讲，截至8月9号，每100000人口一周的新增病例数达到了256.09这样的数字，而且这个数字已经是全球第三高。那第一名是什么呢？第一名是马来西亚，再来第二名就是大家很熟知的英国了。但是新冠肺炎的解药除了这个大家打疫苗之外，还有哪一些药物呢？至于 WHO 是不是有新的做法？要降低新冠确诊患者的死亡或是重症风险呢，除了疫苗非常重要关键之外呢，其实所谓的治疗药物当然也是重中之重。我们就要来看到，包括 WHO 宣布说要在52个国家展开大型的国际试验，而且这个试验的名字就叫团结 Plus。 但是这个试验到底要做什么事情呢？其实他们是挑出了3款这个有办法治疗新冠肺炎的抗发炎药物的潜力股，而且呢，从这些专家小组先把它挑出来之后，要来做试验，看到底有没有效，希望可以降低这些已经确诊者的重症跟死亡的风险。我们就来看到是哪3种药物。第一个叫做青蒿胡酯，它其实原本的用法呢是用来治疗疟疾的，而且其实治疗还有用法时间拉得蛮长的，必须要连续7天静脉注射。还有第二种药物叫做伊马替尼，它原本是用来治疗癌症的口服药物，而且呢需要连续2周每天服用一次。第三种叫做英利昔单抗，原本治疗的是免疫系统，而且它的用法呢是单剂量的静脉注射。现在专家就在评估这3款的潜力药物，希望可以在这一次的新冠疫情当中帮得上忙。外界也非常关注的是 mRNA 疫苗是不是最近听说有出现一些新的副作用呢？打疫苗大家最担心的就是后遗症或是副作用了，但是现在呢，其实也被认定说，包括在欧洲地区竟然发现说辉瑞跟莫德纳有一些人在接种这2款疫苗之后竟然出现了新的副作用，而且呢这种新的副作用竟然有3种。我们就来看到是哪3种了。第一种叫做多型性红斑，它是一种皮肤的过敏性红斑的反应。再来呢，跟肾脏有关，肾小球肾炎还有肾脏炎症以及肾病症候群，它的特征是什么呢？特征是大量尿蛋白流失的一种肾病。所以现在这些副作用到底跟疫苗有没有关联，还必须要来厘清相关的关联。但是欧盟药管局现在是怎么做呢？他们说还没有提到这种最新的状况还有细节，不建议更改疫苗标签，因为他们认为说目前以疫苗施打的进度还有成效来看，还是利大于弊的。不过他们也要求这些药厂要提供更多的相关资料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